现在看啊，这面这个楼啊是非常的古朴的，这面又非常现代，然后呢你看现在这个建筑是成一个弧线形，越来越像那个古朴的靠拢，然后他们中间就是这个教堂。我觉得这个建筑啊就体现了德国现在的某种意识形态，也就是说战后啊一切都被摧毁了，老的东西呢所剩不多，建起来的东西都是这种新的这种建筑，可是我们希望能够逐渐的向老的靠拢，但是两个之间呢还是永远有一块缝隙弥合不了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哎，这个确实是很有寓意，但是我对它这个建筑形式不喜欢，因为它这个形状像一个甜筒，看到它我就饿了。哎，这个就是那什么了，那个教堂的顶儿。我现在其实是沿着我这个第一天来的时候那个下午那个女导游啊，我花了4欧元配的那个女导游，她带我们走的。这个建筑啊，就是我前面那个建筑是一个纪念堂，希特勒曾经在这儿参观，就是也参拜过。我们可以再看一下，那天我已经看过了，但是我那个相机的那个像素啊实在是太渣了，所以我这回换我的这个高倍相机再录一下。